他离过婚，心眼还特别多，总爱算计，提出想和我结婚，但拿不出真诚的态度来，我觉得我们俩不合适。我从上段失败的婚姻中总结出了经验，我只是想多一份保障，但他不理解我，总觉得我虚伪。这还没结婚呢，就对我的生活指手画脚，还总是小肚鸡肠的，跟他在一起真的特没劲。他想事情太肤浅了，我做什么在他眼里都不对，我就是想跟他踏踏实实走下去，但他不相信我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男嘉宾侯先生34岁，来自河北，活动策划；女嘉宾张女士32岁，来自天津，导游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主持人好。主持人好。欢迎两位哈。抱团旅游。对。你是导游。是。你看上人家了。对。然后就变成了男女朋友。对。今天为什么来？我就是想跟他分手，在一块儿1年多了，慢慢的就觉得这个人不行，特别爱算计，小心眼儿，而且也不大老爷们儿，天天特别爱计较。你扣了这么多帽子，说事实行吗？行，我不是岁数大了吗？家里催婚催得紧啊。我们俩也在一块儿一段时间了，我们就聊这个未来的规划嘛。他就说，就是按天津的习俗来，要给一个10万块钱的彩礼。然后在我们天津买房，因为我肯定不去外地。买房的话呢，他说就是付个首付，然后剩下的就是贷款嘛，我们2个人一起还。然后他说有个条件是什么呢？是说让我们家出一个10万块钱左右的车作为陪嫁。其实主持人到目前为止啊，都还挺正常的。您猜他后面给我来一句什么？他跟我说，这彩礼我可不能一气儿给你，婚前他给我一部分，婚后过了1年以后再给我一部分。我当时我就火了，您知道吗？我听过分期付款买房子的，我还没听说过彩礼还得分期付款的。不像他说的这样，因为我经历过一段婚姻，然后您离异过？对，我离异过，我跟上一段结婚不到1年就离了。你也知道，这个结婚它确实是一件人生的大事，无论从人力是吧，物力财力各方面。我老家是沧州的，因为从结婚到离婚，你要表达什么？我整整被前妻损失了将近20万，我也是一个普通的家庭，所以我当时就跟他商量。这个因为你就说我手头没那么富裕。对，主持人您知道吗？那我肯定不知道。就这个事儿，没过2天，他又过来找我了。他跟我说什么呢？这10万块钱可以一次性给我。我以为他想通了，我说这还是点意思。结果人大哥从口袋里掏出来一纸条，告我婚前协议啊。我当时我都想把这纸条扔他脸上。后来我就想，我到底看看你能提出来多奇葩的要求。再一看，好家伙的！这10万块钱是给我了。如果说我们俩1年之内离婚的情况下，我还得把这钱给他。然后这房子不是他付的首付嘛，这房子挂他名儿，但是这钱就是这贷款是我们俩一块儿还的。然后他呢说把我付的那一块儿还给我。最奇葩就是我们家不出一10万块钱的车作为陪嫁嘛，这车他得给我卖了，折旧了之后这钱还得半匹。你说他这不是掉钱眼里了吗？天天算计来算计去，拿我着补了是吗？确实，人经历过一段失败的婚姻，肯定各方面相对来说就要谨慎一些。所以我是问了一下身边的朋友，想出来这么一个办法，我是跟他商量。这个事儿我们已经听明白了，往下说还有啥事儿？过年的时候啊，大年30那天，我在外头带团了。他呢，中午12点给我转了200块钱红包，我本来心里真的还挺开心的。我就问他，我说你转这200块钱什么意思？我当时还笑呵呵的，我说什么意思啊？他当时跟我说，嗨，这不是过年过节了吗？慰劳一下我。我说这就200块钱。然后当时他听完了之后，我当时不就是说了一下吗？想跟他撒个娇。他听完了之后，他那个音儿都变了，他说，那你想要多少钱？你说。因为平常你像什么情人节啦、过年过节的，然后都有发红包，所以就给转了200。当时他就不是很高兴了，所以跟我就来了一通，然后我就解释了一下。我跟他说呀，你这样，因为我朋友圈里人家大家都在秀恩爱，我说你呀转个1314，我回你个520，然后我截个图发个朋友圈秀个恩爱。
然后回来之后，大哥人家给我来了一句：“你这是站着就想把饭吃？我怎么的？我不站着吃饭，我跪着吃饭。”那我转红包跪着过年了，表示一下还转出错来了吗？这不是钱的问题，这就是一态度的问题。我跟你说，我收你那200，我变不成亿万富翁，我没有那200块钱，我也不是穷要饭的，你打发谁呢？我没有要求你给我买什么 Prada、Gucci， 就那些个奢侈品。你哪怕说宝贝儿我爱你，这也是一句人话。你让后面说什么我不能吃亏，到底咱俩谁吃亏？怎么还扯出吃亏来了？对，咱们之间谈恋爱肯定不涉及到然后谁吃亏谁沾光的事。行了，你就别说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接着往下说。就是因为啊，他是2婚，所以我妈呢挺担心我的这个事儿。我妈一直说，人家是在这个婚姻里打过一圈的人，我呢一点经验都没有，害怕我被欺负，所以我妈就说，咱不能就是说被人家欺负，但是咱们也不能占人家的便宜。所以一开始她先追的我嘛，她先请我吃的饭。我就下一顿呢，我也请你，咱们这样有来有往的，这是刚开始。但是后来我们俩确定关系之后，他就认为这个事儿就已经是默认的规定了，就变成 AA 制了。一开始都是我掏钱，慢慢的就是他抢着结账，我就认为是吧，这个女性然后比较独立，所以我也就默认了。这事儿就默认了。要是给你钱，你是不是也得默认，是吧？哈。我就是为了让他在我妈面前刷刷存在感，我自己掏腰包买了一个小电瓶车，正好赶上端午节，我说你拿着这车钥匙把这车给我妈送过去，顺便呢你买点营养品，买点奶粉，买点粽子。结果他可倒好，拿着一袋糯米，拿了一个大枣，然后骑着小车就去了，把原材料给我妈送过去了。哎，我这个好心不仅没让他接收，回来还急死白脸子呲我说我妈没给他好脸儿。主持人，你想现在现成的枣，现成的这个粽子，谁都可以买。我是专程从老家买的金丝小枣，然后买的这个纯绿色无公害的这个糯米什么的。然后我心想表孝心，然后去丈母娘的，让她吃一个健康的、有营养的，是不是？你帮着包了吗？你告诉我。我是真不会，但凡我会包的话，我肯定是煮熟了就给送过去。能吃不能包。我一进门啊，他妈就愣了一下，你怎么过来了呢？我说这不端午节了吗？我过来给您就看看您。我进门了以后，我坐下了，他妈就是没有好气儿的，就是冷鼻子冷眼的。那是你第一次上门吗？对。那你为什么没陪着呢？我当时在外头工作了嘛，我就说让他自己去，然后有一个惊喜，让我妈知道一下。你看这人年节我不在，他还想着替我去看看二老去，这不也挺好的吗？对，彼此惊吓一下。等于去了以后，阿姨把你审了一顿。对，审了一顿没得好眼的，而且也没留我吃个饭。我不是奢求，是吧？我去了以后，你多隆重的去招待我。我生气在他当时连他父母就都没告诉。你但凡留下吃个家常便饭，我心里回来以后，我也不可能跟他有脾气。我在他的心目中就是没有那么重要，还没有那么重要。我自己花着钱让你给我妈送过去，还没有那么重要。我也没让你掏钱。我跟您说，主持人，他就是没看见回头钱。哎，这话说的，哎，当时这个阿姨收那电瓶车没有啊？收下了。你说是这闺女买的还是我买的呀？因为我这个都没来得及表达，就阿姨没说把电瓶车拿走，还真没说。没说把枣和糯米拿走，毕竟，然后我伸手不打笑脸人嘛，我上门送礼了。如果是强行的，然后退回去了，那我俩往后也走不到现在了。哦，懂了。还有别的吗？我这个工作呀，他不是导游嘛，他呀看我这个工作是鼻子不是鼻子，眼睛不是眼睛的，他总想让我把这个工作辞了。你说咱俩从这个认识到现在也1年多的时间了，咱俩掰手指头算算，咱俩吃过几顿饭？咱俩看过几场电影？但是你见我的那一天就知道我是干这个工作的，你不能说因为咱俩搞对象了，我就得把这个工作辞了呀。因为毕竟以后咱们要涉及到照顾老人，对吧？如果有了孩子以后，还得照顾孩子。不是，那我就不明白了，为什么得是我生孩子，我还得养孩子，我还得照顾孩子？那我五险一金谁给我交？我工资谁给我报？都是你吗？靠你来养吗？你现在就掉钱眼儿里头了，那我以后怎么拿钱养孩子、照顾老人？您知道吗？他为了缴还我的工作，他有一段时间回老家河北了。我呢正好带团路过他老家，他就跟我说咱俩好长时间没见了，我正好也报你个团，咱俩说白了
2个人腻乎腻乎呗。我说行，我就跟公司报备了，正好车上有座。第2天我去接他的时候，大哥自己开了一个小面包车，一打开里头全都是大枣，他就要把这个枣往车上拿，我给拦下来了，因为我们的团是不允许出现这种。因为当时啊，这个就是他的车上都是些老人们。我想了，既然走到我们这个沧州了，我拿点这个我们沧州的特产，就是黄花松枣。那时候松枣就正好。你是送给大家吃是吗？对，我是想送给大家品尝品尝。如果确实有尝得好的，私下留个联系方式，是吧？然后我给，因为现在物流太方便了，我给。你是去卖枣是吧？如果能促成这个生意，那确实不是一举两得的事儿吗？是不是？您看见了吗？他这小算盘打的，我这个东西在我们公司是属于违纪的一个行为。我要是知道这个让他对他不好，那我干嘛干这手里不太好的事了？是不是？我就是想着，如果你上去品尝品尝，感觉吃的好了，咱留个联系方式，对不对？之后私下不是你这不就是推销吗？你想，都是你想，天天都是你想，你什么时候为我想过？这不说了啊！这个我听到这儿，我觉得就分吧。他还有更过分的是，还有呢。他就是一肚子坏水儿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他还经常发神经病。我呀有几个客人跟我关系特别好，正好前2天香山不开了嘛，我有一个老客人啊，说我有几个老同学一块儿，正好呢我也不愿意抱团坐那大巴车，一堵车好长时间，小张你专门带我们一块儿去爬去，就几个人。我们当时呢在山上玩的特别的好，就是拍点照，我就发了几个朋友圈，完了之后就让他看见这朋友圈了啊，他就天天24小时盯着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说的这个就老大爷。他哪是老大爷啊？一看岁数也就50来岁，浑身上下都是名牌。怎么了呢？关键是他挽着这个，他所谓的这个舅老大爷，而且在一块儿吃饭，你说得处到什么关系才能处到然后这种地步呢？而且现在现实社会它比较现实，是吧？我就感觉吃醋了是吧？我就感觉这老大爷对他有想法。主持人，我跟您说，我是为了保护他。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他是涉世未深。就是当时我发完了这个朋友圈之后，他就哐就这视频1个、2个、3个就往里头顶，正好让我这客人看见了，他就要跟我客人说话，俩人就聊吧。我当时也想，算了，活跃一下气氛，拉近一下感情。他跟人家说着人家老大爷人老心不老，人家大爷都60岁了，人都跟我爸一个年纪了，我图他什么呀？我跟他在一块儿，我图他老。这是你的想法，但你保不齐他对你有想法呢，是不是？不是他跟大爷冲突了是吗？他说人家大爷人老心不老，大爷当时脸就挂下来，那旁边都是人家的同学。打那以后，大爷再也没找我报过名，这不搅和我工作吗？就恨不得干不成。那你在生活里跟他提出分手了吗？我跟他提了，不同意啊？不同意啊！天天的因为我不在家，他老去我妈那哈，他跟我妈说还想在一块儿。因为我俩相处这段时间来说，从脾气、性格各方面，相处来还算可以，就是因为还可以，就是因为最近。就是涉及到一些实际问题了，走到这个谈婚论嫁的这一阶步，我问一下，谈了1年多是吧？你们吃饭花了多少钱啊？大几千是肯定是有的。分手的话，这些钱要不要算一算？那肯定是不可能，然后去清算的。不清算，因为我俩你看啊，感情方面你又看不上他的工作，你又不相信他的人品，你图这姑娘什么呀？我不是不信他的工作，我是不相信那大爷。你要相信他，怎么会不相信大爷呢？你图这姑娘什么？我图她的性格比较好，大大咧咧的，然后跟我有共同语言、共同话题。那人家现在提出分手，你的想法是坚决不分，还是怎么着？我是想挽回。能挽回吗？不能。那你打算怎么挽回呢？其实我刚才说的那些啊，不是说非得怎么着，他是可以商量的。在天津买个房，少说也得200来万吧。我家是一个普通的家庭，也拿不出这么多钱来。我是想双方商量商量，看看能不能。你是认为你们俩的情感的关键就是钱的问题吗？目前我认为就是。这是你认为的对吧？对。那他说的那些类似于换工作呀，或者说占小便宜吧，就类似于这些问题，你怎么考虑的呢？换工作，我只是尝试去建议，好，不去干预他。然后你去吃他这个不该吃的醋。我认为我作为一个男的，对于现实这个社会做的就没错。
所以你认为你们俩出现的所有分歧是在财务上，就是钱上，对吧？对，姑娘是现在对这个人有了一个重新的评估，觉得你们在一起不会幸福，是的，或者叫你看不上他，是吗？我是觉得对待感情一定要真诚，要信任。好，明白了，这没看上嘛？一个要分，一个要留，到底该怎么办？老师们，你们说说吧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们俩其实很简单，他就是想找一个性价比高的。这个人就是一个，在我看来，在情感里面，对不起，他就是一个小人。我说的非常直接。侯先生，您第一段婚姻怎么样？那是你自己选的，你选择了去相信婚介所，你选择了去跟那个人迈入婚姻，你自己就是想，你做任何事情都是想很低的成本，然后获得你想要的所有的东西。你的人生充满了投机主义。不要说什么我家庭条件不好，我是一般家庭，所以我怎么样。这个道德的这种标签不要去绑架任何人。我们每一个人都不容易，没有一个人是说我天生可以什么都不做，我就可以享受很多劳动价值，不是这样子的。这个女孩她没招你没惹你，她凭什么这么被你算计啊？她不也跟你 AA 了吗？你哪里来这么高他一头的去利用他，然后完了你还说什么人家这儿帮你去工作，你说人家就是老头子图你美色，你心里好脏啊，真的是很脏，他没有说错，你心里会有这种想法，所以你才会觉得别人可能也是这种想法。你现在去跟他讲说什么，哎，你跟他说我要分期给你彩礼，是因为你跟主持人说是因为你现在没有这个能力。别拿没能力当借口，你确实没有这个能力，你现在没有能力去跟人家去谈结婚去干什么，你还想要去生孩子，你说什么以后还要照料老人，你现在有能力让人家生一个孩子吗？你有能力抚养这个孩子吗？你有能力去掏这个钱以后让他在家里当家庭主妇，你还想金屋藏娇啊？怎么可能啊？别说梦话，你放他走吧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如果你再去纠缠他，姐妹儿咱就报警。就真的别这样，就是你也别祸害他，人家是要嫁人，你不要嫁祸于人。说完了。我先说男嘉宾啊，我觉得你还是从你前段的这个婚姻中没走出来，这是根本。你要是没走出来，你就别追人家，你还带着这个前一段婚姻的一些感受想法，你现在还和人家这个女嘉宾相处，对吧？相处过程中呢，你又是小心翼翼。所以我觉得对人家不尊重、不公平，对吧？你看，我总结一下：第一个是彩礼，第二个是200元红包，第三个是第一次去女方家，拿的什么？拿的那个粽子叶、糯米，对吧？还有枣。说实话，要是我的话，我拿不出手。彩礼分期是可以的，但是没有说我婚前支付一部分，我结婚1年之后再支付一部分。不敞亮，但实际上关键是你不自信，这是根本。他是导游，他接触那个人很多，这是他的工作性质所决定的。他接触30岁男人、40岁男人、50岁、60岁、70岁半都很正常。你看你在钱方面，这个钱虽然不能衡量感情，但是它可以过滤不真诚。对吧？你的不自信给人的感觉就是不真诚。钱重要吗？钱很重要。一个男人给一个女人花钱，不一定是真爱，但是你不花钱一定是不爱。大度一点，你既然爱他，你就要首先要付出，你不能老是给人的感觉是那个怀疑，对吧？多疑。我要是女方的话，我也受不了。那么女嘉宾呢？我想问一下。你给男嘉宾发过红包吗？没有。然后你去过他家里面吗？没有。他和别的美女在一起，你会吃醋吗？不会。所以呢，我对女嘉宾的建议是这样：第一呢，你很委屈。这个委屈呢，第一是自己很委屈，第二，我觉得家里人有的都很委屈。我怎么找了这么一个不是很大方的男朋友？但是，尤其是热恋中，我觉得还得互相吧。有520，有1314，那么这些红包特殊日期，那么从法律上来讲，什么叫赠与？
赠与一旦给了对方之后是不能撤销的。所以女方我提个建议就是，你的如果还喜欢男嘉宾，我觉得你不妨主动一点，也别等着他给你发，你也可以给他发呀。这是第一个建议。第二个建议，我觉得时机成熟的时候，和男方也一起看看他家，了解了解他家到底怎么样，家里怎么样。我觉得你既然要结婚要相处，我觉得看他家庭还是很重要的。没发过红包，但是买过礼物，这不很好吗？最后一个建议，我建议你不要换工作，因为我发现你特别喜欢这个工作，而且我感觉你也做得很好，所以我就这3点建议。好，谢谢律师啊。哎，既然这段感情没有感情，我们就不如谈投资、谈算计吧。直白一点嘛，我觉得作为成年人都30多岁了，何必那么绕圈子呢？男生，你投资失败了，我觉得你现在无非就是不认嘛。我觉得钱的事儿对你来讲很重要，钱对所有人都很重要，但对你来讲重要性是不一样的。重要性在于有3点。第一点，关于彩礼，你其实希望找一个不收彩礼的人，他也别给彩礼，我也不要彩礼，大家最好裸婚。有没有这样的姑娘？有，也有这样的小伙子。第二个，在恋爱的时候，我们都知道恋爱有恋爱成本，吃饭、看电影、出去玩，怎么都有恋爱成本。你特别希望的是那个人恋爱成本能跟你共摊 ，AA 制最好。如果不行，最好4-6，也就是你出6，他出4，但是他不能不出。所以这是你对于恋爱成本的考虑。还有第3个核心的钱，就是其实你希望对方能跟你共同打拼，未来、现在共同打拼，别计较钱，别算计钱。所以这是你这一次你的算计没有成功，你的投资没有成功，你找错人了，眼光不好。你第一段恋爱、第一段婚姻就是眼光不好。你甭说什么相不相亲网站的、相不相亲单位的，总之你就是没找对人，因为你就是眼光差了点儿，因为你不知道自己要什么样的人。所以我觉得就一句话送给你吧，坦诚的面对自己的需求，这个人就够诚恳了。而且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我觉得说你抠吧，你一点都不抠，你还是懂点人情世故，但是你的人情世故做的那个面子吧，的确就没了。所以要不你干脆别懂人情世故，你要真懂人情世故，按照别人的要求来给予别人人情世故，因为人情世故不是做给你自己的，是做给别人的。如果对方说我的人情世故是家里必须要什么样子，你给不了给不起，那你就别做，换人。因为你的眼光投资是你对于婚姻的考量或者唯一考量。对于姑娘来讲也是一样的，你的眼光也挺拙的，你没有找对人，你根本就没有看好他，你不如早点承认，因为你没去过他们家，你也没给他父母送过任何礼物。我且不管他给你父母送了什么，但是你也没去过他们家，你也根本没想过要做这种事情，因为你压根儿就想看他对你的付出到底有多少，你才能承认你要不要这个男朋友未来再做你丈夫。其实你早就没看上他。所以我觉得两个人都没有谈感情，都不坦诚对待自己未来生活的人，何必还继续谈呢？分开可能对你们来讲是最好的选择。姑娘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和他之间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没有别的问题，因为其实实际上也没有谁占了谁的便宜，那你们之间只不过是一个不匹配的问题。燕雀安知鸿鹄之志？你是鸿鹄，他是燕雀，你们俩一个飞得高，一个飞得低，各自飞不就完了吗？你跑来就是吐槽他的目的何在呢？其实就是这样，就是要分手，我们是不骂人的。既然要分手，我干嘛还要说他不好？你好我好大家好，是吧？就是我们就不在一块儿了。但是呢，为什么你今天来呢？其实问题还在于心里面还有一个纠结在。什么纠结在？我跟你讲，就你这样的人特别容易被他搞定。什么意思呢？他就不断的贬低你，不断的告诉你应该做什么做什么。哎，在不断的训练你、规范你以及贬低你的过程之中，一只鸿鹄可以变成燕雀，一只天鹅可以落到癞蛤蟆的嘴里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有时候会想想，哎，难道他说的对？难道真的不够好吗？哎，我年纪好像真的大了，我32岁，明年33，后年34，再过1年35，他拖你3年，拖你3年，你就没这个心气了。所以姑娘，今天你站在这儿才是你最大的危机。其实很简单，不谈钱，
不用谈，也不用说他什么这个那个不好，都不用说。但凡这个人在规训你，在贬低你，你就应该转身离开。年纪和你好不好没有任何关系。为什么？因为很简单，一个人喜欢你，他就不应该贬低你。你看，说完了，对不对？贬低你、规训你，就是他不喜欢你。你会嫁给一个不喜欢你的人吗？就因为你年纪大了？你就算80岁，你也不应该嫁给一个不喜欢你的人，很简单吧？所以原因点就在这个地方，不要在别人的贬低以及对自己的焦虑当中迷失。不合适，不用说对方坏话，转身就走。从此以后，两不相见也两不相欠。至于你啊，我就给你一个建议，人生是要有结算日的。什么意思？上一个人带给你的伤害不应该作用到下一个人那边去。燕雀有燕雀的风景，小小的树林里面有小小的美好。每天早上清晨出去觅食，每天晚上倦鸟归巢，他日子过得照样是很好。去找到你的属于你的家，好不好？就这样啊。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经过这4位导师的意见，感觉让我醍醐灌顶。我以前没有认识到自己身上的一些错误，确实是我格局小了。既然来到了这个舞台上，我回去以后肯定这一条条的慢慢的去改。我希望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因为咱俩毕竟有感情基础。我觉得我做事欠考虑，做女朋友也不够体贴，但是我也祝你幸福。别出来了，体面一点儿。谢谢两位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-236-06301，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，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还预测吗？男出女不出，我觉得男方应该会出来，双不出，万一双出呢？来，我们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请开门。如果没有彼此共通的东西，怎么可能有1年多的恋爱生活？还是有相像的，因为了解而分开，因为了解而在一起。其实都是情感很自然的事儿，希望每一对恋爱当中的人都能够体面的面对自己的内心，真实的去找那个你想要的人。精彩节目稍后继续，精彩节目马上开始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再次感谢大家的收看和陪伴，同时也感谢我们4位老师给我们做的精彩的点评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